现在是9月14号，礼拜二的早上大概7点半左右，然后已经练完车了。早上大概5点多，快6点的时候出门练车。那昨天礼拜一本来要录一些影片，就是像这样子跟大家分享一下。不过昨天真的超忙，早上起床，我们是8点半上班，但还没有开始上班之前就已经录完一个 podcast。不过它可能上线的时间还要再等一下，也许是在下一集的影片才会和大家分享。今天早上骑的车，其实很早就出门了，大概6点不到就出门。然后因为我家在台北的家是在河滨旁边，所以觉得蛮方便的。然后因为我也住了蛮多城市，其实能够有个河滨真的很赞。就是如果以台北来说，当然假日可能人比较多，但是如果像平日的时候，你早上想要去做2个小时的有氧，那也许在河滨绕一圈，就是台北市绕一圈，就大概2个小时了。如果想要去山路，就每一条河滨接出去，应该都有对应的山路路线可以去做训练。那像我现在在彰化、台中，可能就没有像这样子的训练环境。大家可以看到阿根现在戴的这个口罩，是我们上个礼拜有和大家分享说，因为运动的关系，就可能还是会套个口罩。那虽然这个口罩没有什么防护效力，不过如果有需要的话，你就可以把它当作是口罩支架，外面再套上医疗的口罩。那因为空间会被空出来，它的材质也比较舒服，所以戴起来在日常生活中就当支架。那运动期间，就如果真的是完全不会接触到人的地方，那我觉得这个东西至少不会引发大家的一些反感。现在是中秋连假，阿根已经回到彰化了。不过上个礼拜真的超忙，就除了我们片头和大家分享那段影片，几乎没有其他时间可以和大家分享其他的画面。那训练上面也有点打折扣，然后加上就是我们从台北回到彰化，遇到这个连假的车潮，所以交通的时间被 double 了，那真的超累。所以这个连假也没有什么出外的行程啊，或是有什么去哪里玩，就是好好的休息。不过我们要开始跟我闲聊 Podcast 第2季的节目。那影片发布的时候，大家应该都已经可以正常的听到我们发布最新的节目。我在这边这一台车是太太雅乔之前自己购买的车款，然后因为本来我们是台北、彰化都会各放一台车，让我们训练的时候可以就更有效率，不用车子带来带去。那不过最近就这台车用不到了，所以如果影片看到这边，你刚好有在想要找一台车，然后这是一台大概身高160公分左右的人可以骑的公路车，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也许也可以留言。不管是阿根的 Facebook、IG， 或者是直接在 YouTube 下面留言都可以。那这个连假就是好好休息，然后当然还是有一些简单的训练啊，不过身体有点疲劳，所以稍微把训练调整了一下。很久没看到，我们现在是同样都是 Lululemon 的大使。那今天志祥来到我们家园林来录 Podcast 节目，那我们录了2集。不是 Try to Go 3项玩不完，然后我们在自己的频道，就是阿根的跟我闲聊，和志祥的频道叫什么？说出来 ！Try 样铁3项。好，我们在这2个频道呢，都各上传了，都是我们2个啦，互相上对方。对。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在影片播出来的时候呢，都已经上架到 Podcast 的平台上面，所以大家可以点选这边。好，那我们就期待节目的播出，那记得都要给我们的节目一些评价哦。这边听到有1星的，你就麻烦来到这里，来到这里 ，OK。啊，我这边有1星的哦，都去哪？都还是反正我没什么听。连假最后一天，还是要骑一下，今天骑全运的路线。这2个应该已经非常熟悉了，连假每天都过来。你怎么有这个口罩？跟阿根买的，我自己都买不到，我带别的牌子了。一开始做太少，然后连我自己都买不到，所以我们本来影片发布是要叫大家去网络上买，现在大家可能要再等一下。好，今天
要骑个4、5圈吧，全运的路线。走。好嘞，张头全运选手，今天带我们飞起来。心不甘情不愿上班日，那昨天是中秋节连假最后一天，在中秋节阿根有个非常特别的体验，就是在 Lululemon 台中店跑步机。主要是因为 Lululemon 大概在每年这个时间点都会举办一个路跑赛事，叫做 Sea Wiz。这个活动已经来到第10年了，虽然今年就变成是线上的，但是还是希望可以号召一些伙伴来参与。百货公司1楼的橱窗前面跑步机的感觉真的很特别，好像也提醒大家说连假要结束了，准备回归到工作的正轨上。虽然呢连假好像有点依依不舍，不过该做的工作还是要做，所以我们要去上班了。上了3天班就可以有周休2日，也还不错。那今天早上我们已经有先去骑了车，那本来是要骑到台中跟台北市的队友会合，然后拿到我台北市全运代表队的队服，结果我们可爱的队友呢汽车爆胎，所以没有赶上，所以我也没有跟他们碰到面。那下午就是录完 podcast， 现在来稍微弄一下自己的车子，这台 Diverge， 我们之前有开箱过了，不过当时因为零件没有到位的关系，所以那时候是用双盘的设定以这样子 Gravel 的车，其实双盘就是第一个链条晃动会比较多啦，然后第二个是2盘的设计，在骑乘的时候，你都要去考虑说你现在到底要挂大盘还是挂小盘，所以今天我们就是要把它从原本的设定呢改为单盘的，所以我也跟顶层订了一些零件，然后除了我自己的这台车之外，另外还有亚乔的车，因为它有了一台 S-Works 的 Tomic SL6， 希望可以把它在全运之前组起来。不过其实最近很多零件都是缺货的，包含我这台 Diverge， 虽然大盘和后边都有了，齿片也可以用上 Explore 直锁式的齿片，很漂亮，颜色很漂亮。
但是像 Diverge 就缺了链条，公路车来说变速器也还没到，然后很多零件也都还在等，所以最近真的是，如果你刚好有想要找车，然后可能不是你现在最喜欢的，但有货的话，我觉得还是可以先开始用，因为很多产品零件的交期都超过1年了，所以有东西就先用。说到缺货很久的东西，这是 Quarq 的 Shock Width， 之前顶层有借阿根一组，然后我们在 Transport 的影片也有开箱过，所以大家如果对这个东西操作有兴趣的话，可以看我们右上角影片。那基本上如果你没什么时间或刚拿到一台新车，要设定避震器的话，装上这个 Shock Width， 它可以很快速的帮你确认，包含气压要打多少然后下面的旋钮要怎么转等等的，很快速的可以设定好，你只要跑那一场比赛要跑的路线就可以。像是出国比赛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就很方便，你不用一次一次慢慢去尝试，很快就可以抓到一个标准。明天我会去做全运场地的练习，顺便可以装到车子上面，然后确认一下我们在赛前这个避震器的设定有没有需要再做一些调整。又在整理车子了。这个礼拜真的花很多时间在整理车子。早上我们已经在老外领导练了全运的路线，下礼拜2就是比赛日，所以我们今天强度量都有稍微加一些，模拟比赛的状态。今天骑完也有发现车子可能有一些地方需要调整的，所以现在正在整理。好，如果你刚好参加全运，或者是你对全运路线很好奇，右上角的影片呢，我们记录了一个完整的单圈，所以也许大家可以看一看，然后当做意向训练。然后这个礼拜就画下句点，明天又是上班日，周休日过超快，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喽，拜拜。